随时我都能感受到它的存在。哎，今天表演的这个魔术非常的好玩，大家一定要耐心的看完，然后我给大家揭秘怎么表演这个魔术。哎，就是说一副普通的扑克牌，我也不用去洗牌，哎，我也不用去发牌，甚至我都不用眼睛去看牌，别人把牌洗好，我只需要在切牌的时候听一下，哎，我就知道最好的牌在哪里，最大的牌在哪里。哎，下面给大家表演这个魔术。首先给大家讲一下，扑克牌绝对是一副普通的扑克牌，整副牌没有任何顺序，对吧？自己在超市、小店随便买副牌都可以。好，下面找美女来配合一下。我们就以生活中常见的花花魔术为例，哎，随便洗，哎，还可以再洗。